嗨，我是吴在，我得奖了。勿失爱。谢谢金曲奖，谢谢评审，谢谢我的声音，小 B 已经委屈了。谢谢爱爱，无止境的等待，还有我最爱的老公，谢谢你们。恭喜一下！谢谢你们，掌声荣耀归给神 ，Love you。Hello， 大家好，我是吴赛，今天是金曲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俊俊老师现在在帮我化妆，我快完妆了。今天在现场的朋友呢，还有我的造型师伊恩，然后还有我们可爱的李涵在抖。因为我们今天真的很难得，因为我们今天是来到 Jasper 的工作室，觉得这一次的团队大家都非常的努力，所以大家有很多的正能量。每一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故事跟心境，可是大家总是能够一起接住彼此，所以我觉得这就是那个在团队很强大的地方。即便大家各自都在忙各自，可是当我们一直集合在一起的时候，像家人一样很强大有力。今天的珠宝 Hera Wang， 它的算是它的语义吧，千里之行，始于足下。就是以前我们说戒衣不戒邪，很多事情当我们需要帮助的时候，我们都可以去 maybe 别人可以帮我们一把，但是因为每一条路都是每一个人的选择，大家自己走出来的，所以我怎么这样很想哭。那个语义啊蛮有关的，因为这张专辑灵感就是从说走就走开始，所以每一步呢都是靠自己，还有靠大家的努力一起踏出的每一个音符。今天红毯也有我的爸爸妈妈还有矮矮打造，虽然拿莫真的很可惜这次没有办法来，那我们也要为他集气加油。后面还有我的族人朋友们，有马路大武、金贤、诗任跟慧玲，他们在录说走就走跟哭泣的时候，他们就说了一句说，姐，如果你有入围的话，我们不要求什么，但是你有入围的话一定要带我们走，就觉得这件事情很重要，说到做到，所以就是一起说走就走的红毯。后面那个左一个都不是，就是白的。那个来了。好，时间确的答案。今天的帅摄影师，台北小巨蛋，如鱼得水，一网打尽。3、2、1，哎，捞进来，一网打尽。这个手势，谁可以帮？人家说唱的要一起唱。这次走红毯有什么样的感觉呢？笑一下嘛。很多人。拍照。势在必得，我们可以领完奖就去吃饭。紧张。我也兴奋。好9月8号我爱你。你一定会得奖。谢谢姐姐带领我们走到这边。加油！现在开始了。看完了这一天，如果你问我说有没有什么话在台上还没有说完的，对，有，因为90秒真的是就是还有一些重要的话还没有讲到，但我有在我的 Facebook 还有 IG 有分享，那我也要在这边说给你们听。我觉得这一路以来真的有很多的支持以及照顾，那包括说那天有到场的家人，还有在电视机前面为我带导的所有的朋友们，就是我后来有接到很多消息，就大家都很激动啊，然后也为我很开心。当然也谢谢就是南莫，他那天没有办法到场，但他有在就是手机前面为我加油，然后也谢谢他的非常爱屋及乌的所有的球迷们真的很棒就是有感受到那一股能量这样。那
最后我想说的是，我曾听过一句很美的话，那句话是说，原住民是世界末日前最温柔的提醒。前人其实留下的传承的很多文化习俗以及美德，其实都是我们很值得一一去追寻的。传承不是一个人的事情，而是一个家庭共同坚持的信念，这样子文化才会再走得更久一点点。那天在舞台上面还有一句话也很想说，这个真的是已经练很久了，结果太激动到没说到。我很荣幸可以跟这几位这么优秀的音乐人一起入围，愿这块土地如同宝藏般的种子，每个人都能够茁壮成长，每个梦想都能够得以实现，愿每个人的浮生都能够长出美感，让世界与我们一起跳舞。应该说会想要在台上讲这句话的原因，一方面也是觉得也能够听听每一位入围的原民歌手的音乐创作，当然每一位音乐人的作品都可以让我们慢慢的去认识，慢慢的去接触，然后支持。最后要说的是，没有家人，没有我，没有文化，没有我现在的音乐，所以很谢谢过去所有一路上支持的人，也谢谢过去我成长的剧场真的教会我很多的事情，也谢谢喜欢音乐的人，爱这块土地文化的人。接下来陆陆续续会有丰年祭，我们都要以不打扰的情况之下一起共同参与，然后慢慢认识。谢谢大家。